我们刚刚不小心转错了弯，我们现在来到这个是可能已经比台湾的一些产业道路的路况还要崎岖起伏。大家好，我是小亮。我们现在在法国蔚蓝海岸这边有一个叫 Antibes 的地方。那我们这次飞了24小时来到这里呢，就是为了来试驾这一台保时捷最新的纯电的 Macan。它用 Porsche 跟 VW 集团他们一起开发的 PPE 这个平台，电气系统表现呢，在去年 Bob 去参加 Workshop 的时候，其实已经跟大家介绍过。整个底盘的平整设计事实上是比 Taycan 的设计来得更好，也因此它才能够塞入更多的电池。那同样是用800伏的设计，它的充电功率呢是270千瓦，发表了 Macan 4跟 Macan Turbo 两种车型。那目前台湾保时捷已经公布的建议售价分别是373万跟541万，两款车都是前后两具永磁马达带来的四轮驱动系统，最大的马力分别可以到408匹跟639匹，那这是指在 Overboost 的模式底下，也就是当你在 Sport 或 Sport Plus 使用 Launch Control 的时候，你最多可以享受18秒的全动力输出，0到100的加速是5.2秒跟3.3秒，表现都相当的凌厉。在现场开的这一台呢，它是一台 Macan 的 Turbo。从外形上面来看，新一代的马抗跟现有的马抗，其实在设计的风格上，我们可以看到有几个很明显的不一样的地方。第一个就是现有的马抗，它引擎盖是一个半壳式的设计，所以从上面会延伸到侧面。那不过这个是一台纯电动车，它前面里面其实是没有引擎的，有一个置物空间，所以保时捷的工程师才会认为说，这个时候我不应该要再用半壳式的引擎盖，因为多了这两片的金属，其实我在翻起来的时候的重量会增加，对使用者的便利性并不好。然后还有在后窗的上缘，新的马抗上面它压尾的设计是取消了。就保时捷的人员的说法，这样的设计其实最主要是为了空气力学的考量，甚至有个好处呢，就是当你气流很平顺没有乱流的时候，你连后挡风玻璃都不容易变脏。所以你可以发现新的 Macan EV 它连后挡风玻璃的雨刷都是可以取消的，让整个的气流更顺，达到很好的空气力学效果。当然 PPE 平台的本身平坦化的设计也居功厥伟，它让整个底盘下面是平整的，加上下面有主动的进气闸，然后这边也有气流导引，它的风阻系数呢是 0.25，相对于既有的 Macan 它的风阻系数是 0.36 来讲，这个中间的进步事实上是非常非常的明显的。在 Macan EV 上面，它真正的头灯其实是在这个部分，那里面就是有 LED， 甚至你可以选择 LED 矩阵的头灯，这个东西只有日行灯的功能。另外 Macan Turbo 还有专属的厂徽，这个跟Macan 4很明显不一样的地方，就是在它的前行李箱盖上的厂徽，或者是方向盘上的厂徽，它经过黑化的处理。就原厂表示，目前只有 Panamera 跟 Macan 的 Turbo 车型开始有黑化的盾牌做标示，所以这也是一个很明显的一个特色。在电动尾门打开的时候，你会发现它里面的行李箱的空间是比过去更为开阔，既有的车型上面是488公升。它现在的行李箱空间变成540公升，后座的座椅往前倾倒的时候，甚至还可以达到1348公升。前面这个置物空间的容量是84公升，你只要在厂徽的下面这边滑一下，它就会跳起来。那我相信有很多 Model 3的车主一定会想说，那这个东西我是不是就直接做电动开合不是更好吗？这个东西我也有去问 Porsche 的工作人员，他们说其实对 Porsche 来讲，每一分的重量都是要斤斤计较的，一个电动开合的机构它需要增加至少2公斤的重量，取舍之下他们并没有开发这个功能。
跟 Taycan 一样，它是有两边的充电口。这一台来讲，它选配两边都是电动的充电口。当你把钥匙带在身上的时候，你用两只手指头你碰一下这充电孔盖，它就会自动收进去。那它运作的原理也跟Taycan一样，它会先倾斜拉进去之后再缩走，这样是避免在冰天雪地的时候因为结冰让那个东西无法作动。当你充完电你拔枪的时候，电脑就得到了一个讯号，它就会自动把那个充电孔关起来。或者是说当我要开车的时候，只要我打到低档或者是车门锁上的时候，充电孔也会自动关闭起来，那就不需要你手动去做操作。那我现在呢坐在后座的地方，那前面是我刚坐驾驶座的时候设定的座椅。那我们这边可以看，在新的Macan上面它轴距增加了 8.6 公分，所以呢其实它后轴的膝部空间其实变得更为宽裕，我这边可以放一个拳头还有多。那后座的着座点是有降低了 1.5 公分，所以事实上头部的空间也比以前显得更有余裕，所以后座的乘坐空间来讲，我认为是有相当大的改进。那只是因为对这一台新一代的 Macan EV 来讲，它其实车身的宽度并没有太大的增加，大概只有增加一公分左右，所以当你在后座的时候，其实它还是适合两人坐。它的肩部空间，尤其是如果是碰到我是肩膀比较宽的话，如果你还要再多坐第三人的话，它的挑战性会比较高。Macan 的车门它其实是无窗框的设计，这维持保时捷一向它喜欢的跑车的风格，让SUV 的车主也可以像跑车一样有一种时尚前卫的感觉。Macan EV 其实延续了Taycan以来的传统，左边有个电源键，它是保时捷的赛车传统的标章，可是这个键其实是整台车上最无用的东西，它就是只要你上车了，它就认为你就是要走，所以其实电源是已经开的，这时候可以直接进档，然后你就可以开走。那坐进了Macan的车室里面之后，对小亮来讲，我会觉得这是一个非常熟悉的一个界面，因为这其实跟我去奥地利试驾的凯越基本上是如出一辙的。我们在跟原厂的人员在讨论的时候，他说这样的一个内装设计呢，原本是计划中是会Macan跟凯宴一起用，而且是Macan会先面试，所以大家会认为说这一种新式的设计会是Macan所带来的。可是呢，就是电动车的计划都延迟了，它上市的时间比它原本计划还要再晚一点，所以它才会因而让这一套的内装设计是在凯宴上面先出现在全世界的面前，然后才会是Macan。所以这背后是有这样的一个缘由在的。它的前面呢是一个 12.6 寸的曲面萤幕全电子的仪表显示器，它可以有各种多功能的切换，不管你是导航、车速或者各种资讯系统，你都可以在这里用三环式的方式去做切换、去做显示，找出你最适合的状况。然后它在中控显示萤幕上是 10.9 寸，副驾驶座你也可以再选择另外一个 10.9 寸的萤幕，就是延续Taycan同样的设计，就是你副驾驶座可以做到几乎跟中控萤幕上能够做到一样的事情。然后它譬如说你的导航设定、其他的东西，你都可以在副驾驶的萤幕上设定好之后同步给中控萤幕，让驾驶座的人他可以不用分神去操作导航系统设定。然后呢，萤幕上面它其实有额外的一层偏光的设计，当车子停下来进入 P 档的时候，坐在驾驶座我也可以非常清楚的看到副驾驶座它的资讯娱乐系统，但是一旦我打进了 D 档之后，我从驾驶座的角度来讲看不到副驾驶座它现在做什么，不用担心说驾驶为了要一起追剧结果反而在行车上造成一些危险。然后呢，跟凯宴一样，它这边的空调系统是改良了 Taycan 上面的设计，它现在是触控按压加上实体按键的组合，它不像Taycan 一样全部都是触控萤幕来，
控制，操作上更为简单，更为容易。这也是我们认为在电动车里面保留适当的实体按键对于行车的安全是有帮助的。你全部都是用触控的话，变成你每一个操作你都需要分神去盯着荧幕去做，这一点事情在 Macan 上面我觉得它做得相当的不错。新的 Macan 上面它还配置了一个新的抬头显示器，这个抬头显示器的效果其实相当的好。根据保时捷的专家的说法，他说这抬头显示器可以让它看起来的显示效果是10公尺外有一个87寸的萤幕，它的确很大，而且很明显。它整合了车速、速线的侦测，然后还有像这一台它有选配了主动式车道的维持功能，比之前我们台康上面使用的车道维持系统表现得更好，真的可以帮你维持在车道中间。那甚至你双手只要轻轻的扶着它，就能够顺利的沿着车道行驶。那它在抬头显示器也会很清楚的告诉你说现在的路面边线到哪里。那像刚刚的那个叮叮的声音，就是前面那台车要右转的时候，其实我很靠近它，它立刻在画面的上面，大概就在我视野的中间，它就显示了一个说你可能与前车发生碰撞的警示图案，那非常的清楚，它的警示效果也非常的好。那对驾驶人来讲，它一方面不会造成太多的干扰，它有很好的提醒，它也不会突然的跑出来让你吓一跳。我觉得这整个的设计来讲是非常成熟的。那在我们跟台湾保时捷确认之后，他说这个 lane keeping 的功能在新的 Macan 上面将会是一个标配。那我相信这对台湾的消费者来讲，它就是一个非常好的消息，让我们未来在使用 Macan 的时候，在日常生活里面它都会非常的便利，非常的轻松。然后它在导航的整合上面，它除了基本的导航之外，它事实上还有扩增实境的导航，显示是非常清楚的，让你可以知道说到底到哪里你该转。原厂的导航的图资在破晓的电动车上面其实都很好用，因为如果你把整个地图放大的话，你会发现它图上面都有一个很清楚的一条蓝色的线，它告诉你的是说你现在的蓄电量在各个不同的方向你能够开到的极限距离在哪里，所以这对于你掌握你的里程来讲就非常非常的好用，这一定要是跟原厂的电脑串联之后才有办法做到的。那另一方面，在这一代的 Macan 上面，它的中控的资讯娱乐系统现在已经改成使用 Android Automotive OS， Porsche 他们表示他们以后会提供 App Center，然后里面会有各种第三方的 App 让大家可以下载安装，让你在这个中央的资讯娱乐系统上面可以享受更多更方便的 App。 不过我们不知道为什么，就是说照理说这个导航系统跟抬头显示器的导航系统它应该是连线的，应该是一致的，可是我们后来发现图面显示是精准的，但是上面的抬头显示的时候距离竟然有发生了一个误差。那这个部分我们已经有向原厂的人员反映，原厂人员说他这可能是工程上设定上面有些状况，他们会进一步了解之后再来把这个问题解决。那我们也希望到时候进到台湾市场的时候，他的所有的功能都是正常的，因为他事实上使用真的非常的方便。那如果我自己变成是一个 Macan 的车主的话，我相信我会把 HUD 列入我的选购项目里面。Macan 的 Turbo 前后双输出的马达，最大动力可以到470千瓦，那是600多匹的马力，最大扭力甚至是超过1000牛顿米，相当的惊人。在山路上驾驶之后，你会发现操控还是算相当的精准。那只是对我个人来讲，有点不太习惯的地方是在于这台车它其实是有选配了后轮转向的设定。你在转弯的时候，它为了让旋转半径更小一点，所以它的车尾也是会动，但是在 normal 的模式底下，它的动作会让你的操控感觉上有一点不太协调，你会觉得你车身已经到了路线上的时候，它车尾还会再多转一点点，
一开始的时候让我非常非常的不习惯，可是我们发现不同的模式底下，它其实后轴转向的反应是不一样。当你换到了 Sport 甚至在 Sport Plus 的时候，它后轴的跟随跟反应呢，它就会更接近你驾驶人操作的意志。转动方向盘，你想要按照你的路线在走的时候，它是可以给你一个更锐利更利落的进出弯角度，而完全不会拖泥带水。那在 Normal 模式底下，这个反应就会慢一点，就会让你觉得说，欸，我好像已经出完弯了，可是我的车屁股还在等着要上定位的样子，会有点游来游去的感觉。然后在切换不同的模式的时候，它的 PASM 它也会跟着进行变动。那在 Normal 的模式底下，你有时候会觉得它可能是为了兼具舒适性的关系，它阻尼在调整上面比较低一点，可是反而它的那个回弹力道没有抑制好，你在加速减速你会觉得有时候是带着一些弹跳感。但是当你进入 Sport 跟 Sport Plus 的时候，阻尼的设定会越来越好，反而在开起来的时候会让你觉得它更顺更直接，而且它不是一种死硬，它是适当的快速的把路面的起伏消除掉，让你很安心的可以把油门踩下去。这个的驾驶的感觉非常的特别，越接近 Sport Plus 的时候，它开起来的感觉是越好的。我们刚刚不小心转错了弯，我们现在来到这个是可能已经比台湾的一些产业道路的路况还要崎岖起伏。那我们刚刚在讲到它的悬吊反应的时候，我们有讲说在不同的模式底下它的反应会不一样，然后我们自己在开的时候会觉得说，如果是 Sport Plus 其实是最好的。那更有趣的一件事情是，我们在这样子铺面破碎然后上下不平的路面上，我们也认为 Sport Plus 的乘坐舒适性是最好的。这东西真的是相当的有趣。刚 Normal 的时候，它其实就像是一般的没有主动电子悬吊的 SUV， 阻尼是比较软，所以你在过了一个坑洞之后，它其实是上下摇晃，会有余震，然后一直余波荡漾。那因为这路一直都不平，所以它就会一路的余波荡漾。那可是呢，当我们调到 Sport 的时候，其实它的主动悬吊看起来它就抑制的比较好，还是有一些碎震，可是它其实对车辆的重心的掌握，其实事实上比 Normal 来讲更快，你可以很快的掌握到你车子的动态的状况，而 Sport Plus 就更快。这台车事实上也有跑车声浪系统，在进入 Sport Plus 模式底下，它就会自动的启动，车外其实你就很清楚的听到那个雄浑的声浪，它跟完全没有声音的电动车比起来，就会让你多了那么一丝丝的热血。那的确，这台车呢，它的性能、它的加速、它的表现什么都非常好。那不过先天来讲，这台车的车重还是一样是它最大的劣势，所以即便它经过了这些辅助系统之后，你在弯道里面你还是可以感觉到它比较大的惯性力，你需要去克制跟处理它。那我觉得在现在的电动车，它就是你会面临到这样的状况。可是事实上在你开久开习惯或者说日常使用的环境来讲，其实电动车还是一个非常吸引人，然后开起来非常轻松愉快的一个产品。那在山路上这个东西，我们相信等的电池的技术进步，它能够让能量密度增加，它整体的重量可以下降的时候，其实我们也可以期待电动车在未来的时候，它能够带来更好的操控的反应。在动能回收的上面，其实马抗也是跟台抗一样，就像是一台传统油车的表现。加速踏板全松开的时候，在正常的状况之下，它回收它能够产生的减速度大概是每秒 0.6 公尺的减速度。根据保时捷的工程师来讲，他们说这个速度其实就是跟油车你放开油门的时候你的引擎造成的减速的效果是一样的。这件事情相信 U-Car 的朋友都不陌生，因为我们从台抗的时候就一直告诉大家，
Porsche 它其实它一直在要求它的电车让它开起来的感觉就是一台跟传统的 Porsche 是一样的，它不需要让 Porsche 的车主去适应说这是一台电车或者这是一台油车，我有没有什么不同的操作方式，它就是要让它不管我今天是开911去开凯宴，那或者我开Taycan 跟 Macan， 我对油门跟刹车的控制都是一样，那其他的差异的地方就都交由工程师他们在系统设计上面、系统调教上面来做到。那经过两天的试驾之后，其实小亮对 Macan 的感觉是相当的不错。那这台车它的各方面的表现，我相信对于想要买保时捷的车主，不管你是想要买油车或电车，其实它都可以让你得到满足。对于一般的消费者来讲，看到它有100千瓦小时，也就是100度电的电池容量的时候，你应该就已经知道说它其实是不会有里程焦虑症的。那以原厂提供的数字来讲，你 Macan Turbo 它的 WLTP 的综合的电耗是满电的状况，行驶里程它是可以到591公里，而如果你是 Macan Four 的状况，它更是一举突破600公里。这对于在台湾的使用的消费者来讲，不需要担心它会不会到不了你要去的地方。那加上它有800伏的充电，10%到80%，你只需要花21分钟就可以充到了。这个东西事实上比Taycan还要更快，而且大家要记得哦，本来的电池只有93度电，现在的电池是有100度电，所以事实上它充进去的电量是更大的，这也代表 Porsche 在这个技术上面的一个进步。不过呢，实际上电耗在台湾的环境使用起来会如何呢？那我们就只能够等这台车正式引进台湾之后， U-Car 编辑部一定会在实际的为大家来测试这台车在台湾的电耗表现如何。那其他的部分，不管是内装、外观或空间上，小亮这一次都已经帮大家做了测试。那大家看了之后，如果有什么样还想要知道的地方呢，欢迎大家告诉我们，我们在后续的报道、后续的测试里面，也会把这些列为重点项目，让大家能够更完整、更彻底的了解这台车的产品力如何。好，那就先这样了，谢谢大家，拜拜。